帮我上车啦，要送那一台帮我打包好，你帮我上下分开好不好？要不要上下分开？是到现场再分。好了，先上车，先上车哦。哎，老板，你今天感觉好像很忙哎。靠北真的很忙，好不好？我今天可以送吗？靠北他要问一下，不是说随时可以送。他卡在师傅干嘛？不是啊，师傅没关系呀、啊。你打给客户，我直接先跟他定位，是不是师傅的事情啊？那个今天我明天下午会送。可以。喂，先暂停，等我一下。你把它包好，暂停，等我一下。好了，哎，可以过去啦。过去啊，哎，都没人提醒我要给钱这件事情。那个995是货到付款，这个我已经便宜了，那是那个上次那80那车户。要带。然后那个什么，你看你刚刚龙讲说那3台冰箱是要丢掉的，就是那个配件把它拆掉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